威是一名贩毒嫌疑人，一直在深圳市宝安区龙华街道一带活动。武警广东边防总队某支队侦查员已经连续一个多月对其进行严密监控。这一天，通过特殊技侦手段，侦查员获悉一条重要情报。第二天下午5点，阿威要和一个叫老黑的人进行一笔交易，数量很大。为此，专案组立即派出两个小组，在其交易地点进行了埋伏。通宵达旦，40多个小时，都是在，有时候就在车里面猫着一动不动，在那里守候。情报显示，阿威和老黑的交易地点是在一条小路上。这条小路上人多车多，环境非常嘈杂。尽管识别很困难，但阿威的越野车刚出现，在此守候已久的侦查员立刻就盯上了阿威。侦查员原以为阿威会下车与那个叫老黑的毒贩进行交易，可阿威自始至终都没有露头，一会儿的功夫他就开车走了。从发现阿威的车到阿威开车离开，总共不超过7分钟。那么在这短短的几分钟时间里，阿威到底有没有与老黑进行交易？这是侦查员秘密拍下的监控录像，从镜头的回放中，侦查员终于发现了其中的端倪。面包车里坐的人就是老黑，而老黑的车与阿威的车交错的一瞬间，一个用塑料袋包装的物品从阿威的车窗快速飞出，直接投进了老黑的车里，随后两辆车便各奔东西了。毒贩们使用的这种交易方法在影视剧中会经常见到，可让侦查员们没有想到的是，如今阿威居然把银幕上才有的情节搬到了自己的眼前。这样的一种交易的方法，这种运动式的交易，是吧？对于我们对他的打击呢，确实增添了困难。随后，老黑也被监视起来。然而，对于阿威和老黑这次的交易，侦查员却没有采取任何行动。侦查员判断，阿威的狡诈和他的反侦查能力表明，他绝不是一般的毒贩，应该是一个不折不扣的大毒枭。此外，他的毒品源源不断，并且每次交易的数量都很大。在一段时间的监控中，侦查员始终没有发现阿威有上家。根据这种反常迹象，侦查员大胆推测，阿威不仅贩毒，还可能制毒。阿威究竟是贩毒的，还是自己制造毒品的？应该说有大量的毒品重新拿出来，因为他一次的交易量有这么大。但是我们也没有发现他在外面买毒品。如果阿威制毒，他就必然拥有一个制毒工厂，而那里才是侦查员最终要找的目标。那么这个大毒枭的老巢到底在哪里？此前武警侦查员已经锁定了阿威的3个巢穴，一个是某高档小区，一个是地处繁华路段的综合大楼，另一个则是综合大楼附近的一家酒店。阿威的这3个巢穴中，究竟哪个才是真正的制毒工厂？这3个地方的共同点就是说，相距都不是很远，它可以从一个地方到一个地方，就是说很容易。然后再共同的一个最大的特点，就是说地形都比较复杂，环境比较复杂，都是比较难找。他很容易观察外面的情况，相反外面的人呢就很难观察得到里面。通过跟踪，侦查员对那个高档住宅小区的情况已经基本摸清。阿威并不住在那里，2-3天才会来一次，每次都只停留个把小时。这些迹象表明，那里并不是制毒工厂。另一个地方是一家大酒店，阿威几乎每晚12点以后都要和几个朋友去那里过夜。侦查员通过秘密侦查得知，阿威在那里开了一个固定房间401房，
这个房间的位置非常特殊，它在走廊的最边上，房间对面恰好是一个消防通道。尽管4011房间的位置很隐蔽，但把制毒工厂设置在酒店里的可能性并不大。也许这只是他进行毒品交易的一个地点，或者是他缓解心理压力恣意享乐的场所。至此，只有某处综合大楼里面的情况还没有摸透，但基本排除了某高档小区和大酒店。武警侦查员判断，这里极有可能就是制毒工厂的所在地。通过侦查发现，阿威经常活动的这处综合大楼的构造非常特殊，几乎每一层都是长长的走廊，住着几十户人家。对侦查员来讲，要想摸清这里的情况困难重重。阿威和老婆带着几个月大的女儿到底住在哪一层呢？陌生的面孔一进到他这个楼里面就会引起别人的注意，为了避免别人对我们引起注意，所以我们经常就是化妆或者轮流完了后进去，不会说一个人进去很多次，这样就是说尽快能摸清这里面的情况。通过一段时间的跟踪，侦查员却很难跟着嫌疑人阿威一起上楼。只要有人靠近，阿威都会对每一个和他靠近的人特意的观察一番。为此，武警侦查员决定改变跟踪目标，尝试着跟随他的家人一起上楼。有时候派我们女侦查员，比如说我们就要化妆打扮一下，就跟着他一起上去，伴着是这个住宅区的这个住户，哎，跟着他一起跟上去，就基本上锁定是这层楼。最终，侦查员摸清了贩毒嫌疑人阿威居住在综合大楼的11层。然而，这个11层和其他的楼层构造完全不一样，出了电梯后没有长长的走廊，而是在右转的走廊上安装了一扇防盗门。阿威的家被严严实实地保护在里面。根据其他楼层的构造判断，这扇防盗门里应该有4家住户。那么阿威的邻居又是什么人呢？从他这个语言里面就可以得出他是应该是潮汕地区的人，并且他的门上贴了很多门符，因为我们这些侦查员里面也有潮汕地区的人，他贴了个门符跟他们这个潮汕地区的老家的人啊，在门符贴了个门符一样的。侦查员初步判断，贩毒嫌疑人阿威和潮汕地区的老乡或者是他的亲戚住在一起，以便更好的隐蔽藏身。这4套房当中哪一套房又是阿威的，这个我们要去排。然而当侦查员秘密在11层侦查的时候，他们猛然发现防盗门前方的角落里居然安装了监控摄像头。是他自己安的，他也是一种反侦查的能力，看有人经常去那里啊，压力会看得到。很显然，如果侦查员再频繁地出现在11层，很可能会引起阿威的注意。那么该如何确定哪一户才是阿威的家呢？侦查员很快就想出了办法，他们以发生盗窃案为由，调出了大楼里公共监控摄像头拍下的录像进行查看，从而最终锁定了1103和11042套住房是阿威的居住地。同时，侦查员还发现了另一个重要线索，2天前的一段监控录像显示阿威的举动有些异常。通过侦查员对阿威长时间的跟踪结果判断，阿威从不叫朋友到自己家来，但这一天为什么会有几个人同时到他家里进进出出呢？有一天下午，突然之间，这个阿威跟他另外几个朋友，就平时我们也见过这几个朋友频繁的去找阿威。这段录像是这一天晚上安在1楼电梯口的公共监控摄像头拍下的，阿威等人正在往电梯里搬运大大小小的纸箱。最大的至少是比一个冰箱的还大，小的话就是一般的普通的这个箱子了。
搬箱子过程当中，我们的侦查员就跟上去，这帮人也是很狡猾的，他只能他自己上那个上这台电梯，其他人都被他赶出来了，这又引起我们的怀疑，为什么他要把我们赶出来，为什么不能跟他坐同一台电梯？按理说阿威他们肯定会把这些纸箱搬到十一层自己的住房里，可这一次他们却把东西搬到了十层，难道在十层还有阿威的房间吗？侦查员随即调出了十层的监控录像，时间是晚上10:04，刚好是阿威他们搬运纸箱进楼的时间。画面中，一个戴眼镜、斜背挎包的男子从走廊的一头向中间电梯口走来，边走边不时地回头张望。侦查员一眼认出，这名男子是贩毒嫌疑人阿威的同伙。随后，阿威也出现了。他急匆匆地跑到1011房门前开锁，从他开锁的架势看，这个门锁比较难开。这时戴眼镜的那名男子则把守在了电梯口，随后其他几名男子把纸箱搬进了房间，其中最大的物品像是个冰柜，如果这真是冰柜，显然不是日常生活所用，很可能是阿威他们制毒用的工具。他曾经在电话里面也提到过啊，想买一点这个麻黄素啊、甲基丙胺回来自己像这个制毒。他是一刻都没有离开过我们的视线范围，我们是紧紧地盯住他。十层的1011房间到底藏有什么秘密？在24小时的监控录像中，侦查员又看出了问题。1011房间在阿威离开后一直悄无声息，但第二天中午，从1011房间里却走出来一名男子，他也是头一天晚上和阿威一起搬运纸箱的人，也就是说，他一直在这间房子里待了很久。和贩毒嫌疑人阿威头天晚上开锁的情况一样，这名男子锁好门之后，并没有马上离开，而是拿出了第二把、第三把钥匙继续锁门。等锁了三道门锁后，他又拽了两下，确认完全锁牢后才肯离开。1011房间的门锁这么复杂，武警边防侦查员们更加坚信这个房间里一定有猫腻。1011房间成了侦查员重点紧盯的目标，眼睛看不到人家的房间里面是否是在制造，你观察不了它里面活动情况下怎么办？肯定是要通过一些外来的一些信息，房间里面所产生出来的任何东西，水啊电啊它都不正常，它都是深夜工作的，夜里面冲水的声音我们是可以听得到的。由此1011房间被武警侦查员锁定为重点监控目标，而通过一系列的侦查，种种迹象表明1011房间就是一个制造毒品的地下工厂。1011房间被锁定为重点监控目标之后，侦查员将采取什么措施对这个房间进行全面搜查？令人震惊的大量毒品究竟藏匿何处？掌握确凿证据之后，收网行动又将怎样展开？军事纪实正在播出追缴大毒枭下集。侦查员们判断阿威他们在1011房间里制毒的嫌疑越来越大，可在没有亲眼看到毒品的情况下，下一步的侦查工作又该如何展开呢？是立即收网还是继续监控？而就在这时，侦查员们又获悉了另一个重要情报。阿威在电话里提到，端午节前要把手中的货全部出手。按照他们这个习俗啊，他们一般来讲过节，他们都想过个好节，在节前呢，把他们这个所谓的战果可能会扩大一些。我们当时也是这样分析。2010年的端午节马上就要临近了，绝不能让阿威把毒品出手后逃离深圳，因此专案组研究决定，端午节前必须收网，具体日期定在了端午节前两天。
因为根据情报显示，阿威将在那一天进行一笔大的毒品交易，地点就是阿威居住的综合大楼附近的那家大酒店。而除了大酒店，专案组决定在收网的当天，同时在严密监控的某综合大楼以及最初发现阿威的那个高档小区采取行动。现场多，而且距离也不是很近，我们就周密部署。我们当时的考虑呢，就是说先打交易，在打交易的基础上呢，捣毁他的工厂。这里应该是三点。部署收网方案时，专案组还考虑到另一个问题，像阿威这样的大毒枭都是亡命之徒，他和他的同伙很有可能只有枪支弹药，为此参与抓捕的官兵做好了一切战斗准备。贩毒的人员都是跟这些黑社会的可能也都有千丝万缕的联系，所以我们才会安排那么多机动的战士兵力上去，这些战士配着步枪，带着防弹装甲。这样一个让大毒枭插翅难逃的收网方案部署完毕，各战斗小组分别在阿威的三个巢穴、高档小区、地处繁华的某综合大楼和综合大楼附近的大酒店提前埋伏。战斗最先打响的地方就是大酒店，和情报显示的一样，这天深夜，贩毒嫌疑人阿威带着几个人来到酒店，除了4011房间之外，他还另外开了3007房间。帅哥一看到，就阿威确实是在里面。当时阿威就趴在一个窗口上面，站在这个沙发上。当时我们凭我们以往的这个办案经验一想，这个人会不会畏罪自杀？那我就也顾不得那么多了，一个就冲过去扑在他身上，把他从那个窗户上把他踹过来。大毒枭阿威终于落网，另外的一男一女也无法逃脱。同时，在3007房间的一名男子也被抓捕。而在4011和3007两个房间里，侦查员都发现了冰毒和吸毒工具。接着这个男人是干什么的？后来是过来试这个毒品的。阿威带了这个毒，带了一些毒品在身上，给这两个人试一下这个毒品存没存证。大酒店这边的行动告捷，随后某高档小区和某综合大楼的收网行动也传来了好消息。在高档小区，侦查员抓捕了一名贩毒嫌疑人，而在某综合大楼的1011房间，侦查员最终看到了一幕令人触目惊心的场景，这里正是阿威的地下制毒工厂。攻破1011房以后，一开门，里面的场景还是蛮震惊的。一进门呢，就有两大袋成品，就是已经制好的，完了后包装好了，里面呢有很多的一些制毒工具，有些器皿，有冰柜、脱水机，还有很多的原材料。进到左侧的那个卧室里面呢，就两个冰柜一打开，全是用那个包装盒装好的，一盒一盒的，都已经结晶的，就是制成的冰毒。在这处综合大楼的1011房间，武警侦查员抓获一名贩毒嫌疑人，查获冰毒10余公斤，未结晶的液态冰毒90多公斤，总价值达2000多万元人民币，同时还缴获了13枚手枪子弹。经过仔细搜索，这里并没有发现枪支。至此，大毒枭阿威的老巢被全面清剿。当侦查员把阿威带回综合大楼和他家人一起居住的1104房间进行搜查时，在一个不起眼的盒子里，侦查员又发现了巨额毒资。要放一起二的，不是你的哈，这不是我的，是人家放在我这里的。是不是你放这里的？是我放在这里，你放这里，这都是你的是吧？那也都是人家记在这边。是不是都是你放在这里的？你别讲那些。是不是？是，都是哈。这多少钱？这里面有多少钱？不知道耶。自己看。哦，那个是我老婆他们家的。你老婆都不知道，你老婆他们家的，你这谎撒的。看你老婆了，你小孩子。你老婆，你看看都是什么样的你？多少钱里？自己讲啊。这里我不知道多少，你自己不会看吗？
都十四万是不是？二十四万是吧？是不是？嗯。而更加让武警侦查员感到震惊的是，为了炫耀财富，阿威给自己女儿拍下的这张照片中，他居然用数以百万计的钞票围成了城堡。但阿威怎么也没有想到，这个他亲手用钞票搭成的城堡丝毫保护不了女儿。这一天，大毒枭阿威背着两大皮包，自己多年贩毒制毒积攒的人民币被带走了。经审讯，阿威是个在逃十年的毒贩，其真实名字叫刘维华。十年来，他化名方俊辉，绰号阿威，辗转多个地方，一直从事制毒贩毒的罪恶勾当，并且用方俊辉这个化名骗取了妻子和生下了女儿。2010年6月15日，在逃十年的大毒枭刘维华终于落入法网。这也是武警广东边防总队十年来在深圳破获的最大一起制毒贩毒案件。115名中国海军陆战队队员和泰国海军陆战队队员展开联合训练。充满好奇心的泰方士兵为什么让有着一身真功夫的参训中国军人感到为难？传递导火索已经燃烧的 TNT 炸药，双方参训队员经历了怎样的考验？高难度的索降训练又有什么风险？军事纪实近期播出，中泰海军陆战队联合